主啊，嘛求你，互阮拍开阮的心，开阮的喙，开阮的心，来你来吟阮学路的诗。阮大今仔日敬拜交托伫你的手头，阮的感谢祈祷，靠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
人着了阮做基督的妻用，做上帝遮的奥妙的管家。搁所仰望伫管家下，是爱得以尽忠。即卖咱即卖来吟圣诗，来五乐上帝。圣诗409首，是阮的主永远听。请起立。咱永远徛咧用主教示咱的主祷文来祈祷。愿伫天下爸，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得成，伫地里亲像伫天里。阮的日食今日互阮，赦免阮的辜负，亲像阮也赦免辜负阮的人。无得带阮入地狱，就救阮脱离迄个歹的。因为国、权能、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免。作者用信用告白来告白咱的信用。我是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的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独生囝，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世女玛利亚出世，伫本州必来到人内受苦，定时价死埋葬落阴府。第三日对死人中告活，就天担坐你全能的爸，上帝的大名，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圣，公同的教会，圣道的相通，罪的赦免，肉体的告活，永远的活命。阿免，请坐。今仔咱大家来启应，启应文第38篇。启应文第38篇，传道书第3章。天的万项事拢有伊的期，生有时，灾情有时，哭有时，哀伤有时，东房有时，亲热有时，憔悴有时，保存有时，
放散有时，徛有时，好有时，静静有时，讲话有时，疼有时，怨有时，战争有时。和平有时。我知上帝所做一切，拢会留到永远。话加天，话减少。大家坐声。上帝安尼做，是要互人伫伊的面前心存敬畏。咱先讲阿头来祈祷。主啊，阮感谢你，阮学了你，你赏赐阮好的天气，互阮会当自即伫遮做伙来敬拜你。主啊，阮原本是有罪，不配来到你的面头前，但是因为你差遣耶稣基督，独正肉身来到阮的中间，为阮的罪钉死伫咧十字架顶。因为安尼，阮的罪会当得到赦免，互阮会当真做无罪的来到你的面前，阮伫遮献上阮的敬拜。主啊，阮感谢你，伫全世界疫情还阁真严重的时，阮永远会当每礼拜来到教会聚会敬拜。阮为着安尼献上阮满心的感谢，感谢你对台湾这块土地的眷顾。虽然时间过了真久，大家嘛已经渐渐惯习这种生活，但是阮永远袂当真正放轻松来过日子。除了疫情以外，阮也有真侪代志，互阮的生活、阮的身体、甲阮的心灵受到搅扰。阮实在真软弱，有真侪代志靠家己的气力，阮袂当做啥。阮干那会当倚靠你，求你拄起阮一切重担，互阮会当得到平安甲气力。我嘛特别为着教会中有病痛的兄弟姊妹来祈祷，为着因身体复原来祈祷，求你伫患难中赏赐平安，甲因同在。主啊，后礼拜是阮教会要进行好会的选举，求你互阮一切拢会当顺利，互阮有智慧选出合你心意的人。也恳求你祝福教会的事工会当顺利来进行。这个时刻，恳求你安静阮的心，领受你所要讲的道理。阮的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来求，阿门。主听阮祈祷，主听阮祈祷，奉求你听阮求，主听阮祈祷，主听阮祈祷，听阮恳求的声。这是咱邀请圣歌队来学乐，因为诗歌是万密学乐唱歌。
感谢献歌队真水的歌声。今仔咱三个来读上帝的话。上帝的话记载伫圣经哈该书1章第1节到第15节。哈该书第1章第1节。大利乌王2年6月初1，耶和华的话托先知哈该传予犹大的总督撒拉铁的囝所罗巴伯，甲约沙大的囝祭司头约书亚讲：万军的耶和华伊的话安尼讲，迄个百姓讲起耶和华的殿的时，迄个时还未到。迄时耶和华的话托先知哈该讲：即间店犹原荒废。这检是恁家己徛起天花板的厝的时吗？当万军的耶和华安尼讲，恁着省察恁的所行，恁也经济多，收成少，恁食也袂饱，恁也袂止渴，穿衫也袂烧，得着工钱的，用工钱下伫破空的地仔。万军的耶和华安尼讲，恁着省察恁的所行。恁着上山取材料来起即个殿，我就因为安尼欢喜，佮得着荣光，这是耶和华讲的。恁望得着多，你看反倒得着少。恁带到厝的，我就分互伊无去。这是啥物缘故？是因为我的殿荒废，恁逐人紧急家己的厝。这是万军的耶和华讲的。所以因为恁的缘故。天就无落露水，地也无出伊的土产。我互抗旱到伫土地、伫山头、伫五角、伫新酒、伫油、伫地上所出的，伫人、伫精生，伫人的手就无得着的。迄时撒拉铁的囝所罗巴伯，甲约沙大的囝祭司头约书亚，甲所剩的百姓，
拢听叹因的上帝耶和华的声。甲先知哈该奉耶和华因的上帝找伊所讲的话，百姓也伫耶和华的面前存敬畏的心。耶和华的使者哈该照耶和华所命令，甲百姓讲：耶和华讲，我甲恁伫地。耶和华激动犹大的总督撒勒提的囝所罗巴伯的心，甲约沙达的囝这时头约书亚的心，甲村的百姓的心，因就来伫万军的耶和华。因的上帝殿做工，这是伫大利乌王2年6月24日。先经读到遮，那么咱请张牧师，张牧师来，来讲道。发音小我有共啦吼，张牧师甲张牧师小我有共的迄个，请甲我同心，咱做伙来祈祷。至圣的爸，我的上帝，愿感谢你。伫你分别做圣的日子，愿用渴望的心，对四面八方来组织伫你的名所设立的圣殿。愿伫即个所在要来敬拜，要来学习上帝你爱阮学习的真理，要来领受上帝你的教示甲你的祝福。主你有讲，着将万项事交托伫你，你要替阮成。若是你知影阮的信心真细。愿每一人怀着无共款的心意来到上帝你的面前。阮有侪看路，愿看路即个疫情到什么时阵才会完全消退？疫苗什么时阵才会研发出来？什么时阵世界才会通无搁国境封锁？什么时阵阮才会通自由来握手、来拥抱，毋免搁戴口罩来做礼拜？主，阮为着即个疫情已经9个月久，互阮非常的郁卒。阮恳求你怜悯，也帮助遮个科学家遮个做决策的人，会通真紧找到互即个瘟疫消退的方法。主，阮为着阮的国家来烦恼。当李登辉前总统讲，台湾就交互阮的时，阮的心悲白。虽然民主的道路已经经过遐尼久，总是伫阮台湾，阮本身也有国家认同的差异，阮也阁有层次互相的歧视、种族的矛盾，阮有面对真侪遮个问题。毋嘛安尼，阮看见中国最近一直派军机军舰伫大海四周围，伫遐来挑衅，伫遐来威胁。阮是毋是有够也能力，通好将自由民主的台湾固守好势，成做一个正常的国家？祝阮无真大的自信，求你怜悯阮的小信。阮也为着阮家己的家庭，阮家己本身来看路。有的是身体上，有的是经济上，有的是甲人的关系中间的困扰。主，你知影阮真软弱，真侪代志阮袂晓处理。恳求你用圣神伫阮的心内来帮助阮，互阮对上帝有更较大的信心，也勇敢承担起阮应该担起的使命甲责任。互阮活伫世间最光最严来荣光上帝，也互上帝你的旨意行伫地上，亲像伫天里。就是阮逐礼拜咧念主的祈祷文所伫迄个所在祈祷。主啊，恳求你通过今仔日，互阮知影上帝你的时，阮爱放伫第一位，互阮知影安怎做判断，来排阮性命优先的特殊。互阮会通活出上帝你原本爱阮活出迄种的款式，来荣光上帝来利益人。阮将今日敬拜仰望伫上帝你的同在甲祝福，愿你听阮同心的祈祷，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来求，阿门。时间到，咱常常问即个代志。我想我
先将即礼拜我伫报纸馆顶看的一寡标题甲咱来分享。看起来拢毋是好消息吼，即个拢是经济新闻吼。即个 GDP 在为着疫情的关系，所以萎缩到真厉害。我想毋是干那抨击成衣业啦吼，大家咧烦恼即个国际贸易货物人员的流通到什么时阵才会通正常？什么时阵才会通结束？才会通工厂的货会通出原料会通入来等等才会。即礼拜有台北国际大展吼，收税，因为咱袂当出国，所以国外的旅游大概拢无。大概咱台湾真福气，咱也会通伫遐自由活动。所以大家拢伫即国内伫遐旅游来撑场面。航空公司上惨吼，航空公司全世界，毋是敢台湾吼，全部拢爱裁员，甚至有诶爱倒闭。长荣听讲了18亿啦吼，安尼一个月爱了2亿块。3成诶，即个世界遮个经理人看衰未来的景气吼，即个是即礼拜诶标题。确实有影咱为今年诶开始，只有2张图看无啥会清楚啦吼。一张是 IMF 国际货币基金，只有3个表是为2019、2020甲2021。3年因来预测世界各国经济成长，2020这全部拢负数。敢中国还阁有法度通成长。我想台湾应该今年应该也是正向，不过世界各国大概拢负向。另外，这张是美国的失业率，因为我迄个时阵还阁伫遐，所以感受真深。美国的失业率为2010年的10%，一直降低落来。到日川普遮伊做总统了后，经济愈甲真好势，差不多到3%、4%、3%遐，讲差不多是8年来美国经济上好的股票起甲非常的悬。总是一个疫情来就会落反转吼，转变做即种的14.7%。今年毕业学生非常的可怜，因为公司无咧请人，甚至已经咧裁员，所以今年毕业生大概拢选择讲找无头路，只好过来读研究所。所以这个代志，互咱看见经济的衰退是全球性的。台湾是有较好一丝啦，总是我想咱加减也受到影响。我看到这个新闻的时阵，就想甲学解书。上帝讲，我互抗旱到伫土地。到伫山头，到伫五谷，到伫精星，到伫人，到伫咱的手所做，人的手着磨一切，全部拢受着影响。所以咱即届的疫情，伫为年头开始，2020年的时阵，大家感觉经济非常的好，有真大的愿望。今年大概股票会通去趁偌济，买厝会通去起偌济，等等遮，总是无拍算伫。你若会记差不多伫2月、3月迄阵，迄股票一天拢伫美国的股票一天落千几点，迄落落会惊。迄全面性的，无一个国家会通导向即届的抗旱。我想咱伫遮拢知影讲，即项代志要互成功，爱有3个因素的配合：天时、地利甲人和。即个代志咱拢知影，总是有时咱会无去想着讲，即个天时吼，毋是伫你甲我的手中。亲像传道书所讲的，上帝有伊的时甲伊的期啦吼。人会通计划，总是你的计划甲上帝时甲期若冲突的时，你所计划要规日空空。所以咱今仔日伫即个所在，一直讲什么时才会通解封，什么时才会通你咳嗽袂感觉罪恶感。有时若后空行喵喵吼，拢毋敢咳嗽呢。特别坐车的时阵，敢若足咱听别人，其实咱心内嘛惊惊啦。什么时阵才会通
袂想讲甲你握手，安尼毋知歹势袂？啊，拥抱啊，什物时阵才会通恢复经济咯？今年实在是咱总无法度通计划。我讲胡匡瑞要结婚，爱计划一年到一年以后才结束安尼。即摆真侪人，即摆过来迄个刘兆宏的囝要结婚嘛，是真早的计划啊，总是为着疫情，逐个拢来变化，计划赶不上变化，咱拢毋知明仔载会变做啥物款，咱拢毋知影疫情第二届过来袂，冬天的时阵会变做啥物款。要讲的就是，确实咱即个天的时，毋是伫咱的手中。上帝咧控制一切，伊若容允，咱才会通做这做迄。所以雅各书第4章，你毋知对即个圣经节有熟无？雅各书第4章13到15吼，伫今年有真深的感受。咱定咧讲，我今仔日也是明仔载，啊，我要去台中，我要去高雄，我要去中国，伫遐住一年久，我要做生理，我要读研究所，我要伫遐做这做迄。雅各书讲，若是明仔日的事，你毋知影。咱今仔顶礼拜一个36岁的电影明星忽然间死，全社会拢真着惊。确实，咱的活命是啥物？雅各书讲，恁的活命亲像云雾，暂时出现啊。你家己无能把握你家己的性命，出来一死啊出来，然后都无看。所以咱较好。你甲我咱较谦卑，每一句话爱讲主若愿，上帝你若愿意，你若容允，互我会活，互我会通计划，我要去做即项，我要做迄个，我要坐游轮，我要创啥？咱会通安尼来计划。总是头前迄句就是主若愿，上帝若愿。共款咱今日所读所罗门王的传道书，嘛有真深的感受。伊讲，逐项代志拢有时有期啦，有生有死，有哭有笑的时。伫迄个第9节的时阵，总是咱活伫即个环境下面做工的人，逐工劳碌趁钱，也来维护一个家庭，来维护家己生活的需要，到底有啥物利益？即个君王，即个所罗门王，伫遐家己问家己。当代志有时有期，啊，迄个时甲迄个期，佫毋是我会通控制。啊，你互阮伫迄个逐工所面对的挑战的中间，拄着这，拄着迄个落落，啊，然后性命就无去啊，就死去啊。啊，到底人生有啥物利益，有啥物意义？确实啦，即个瘟疫，互咱发现讲人的软弱。你搁啊世界强国科学、医学搁啊发达。不堪一击，人敢若会通对环境做出反应，所以在第一场我咧讲道的时阵，有想起讲我以前读册的时阵吼，爱司令台边仔写“青年创造时代，时代考验青年”。今仔日吼，我无相信右边即句啦。你青年要安怎创造时代？时代你无法通创造，你敢若伫时代中间来做反应？是啦，啊，迄个时代咧考验青年，咧考验你甲我，咱所拄着的代志咧考验你甲我。上帝今仔互我即个功课，即个问题，我要安怎来回答？凭着咱的信心，凭着你的能力，咱敢若会通做消极的反应？咱真学讲会通去创造。一个你有法度完全的迄个环境。所罗门问家己讲：啊，上帝互我经历这个代志，到底伊的目的何在？后来伫9章第12节到12节，伊大概都安尼讲吼。伊讲我安尼想咧，上帝互世间人伫迄中间落落。是要互咱伫迄中间来练习。你拄着这个情形，你安怎去面对？啊，下一次你若搁拄着这个情形的时阵，我有搁较好的方法，通好来处理啊无？伊讲上帝造万物，照伊的时，诚做美妙。今仔你这个功课答了无好，后回无一定你拄会着的时阵，你会通做搁较好。
上帝时诚做美妙，然后伊将永远的观念下伫人的心。你经历过遮个代志了，到你年老的时阵，破病啦、艰苦啦、面对死实啦，你会感觉讲，人生敢若安尼尔？我经历过遐侪代志，落落遐久啊，其中花头的只有是劳苦甲忧愁，敢无其他？所以有迄个永恒的观念，迄个永恒追求永远甲完全，就藏伫咱的心内。总是上帝无甲咱人生的剧本互咱看，伊为头到尾做，你无法通测度。你明仔载要拄着啥物代志，咱毋知影。所以所罗门伫自问自答中间，伊感觉，咱伫人生的中间两个目的，一个就是操练。操练拄着啥物代志，我今仔日比明仔载搁较知影安怎来处理，搁较会通处理伫上帝爱我处理的方式。第二个就是永远，将永远的观念藏伫人的心内。我所剩的时间无多啊，我伫迄个永远我有把握着也无。这是所罗门伊对上帝时甲伊本身的反应中间最后的一个答案。总是当然，伫有限的中间，你有法度通家己判断讲这敢是适当的时啦。即马遮个国家的领袖拢咧一个真难的课题是讲，要我的国民病死，还是要枵死安尼啦？护工总是护工有迄个感染迄个扩大迄个疫情的迄个危机，即个是即马开放敢是适当的时？美猪美牛伫台湾已经炒10几年啊，到今仔日是毋是适当的时？当然社会有真侪评论，拢咧想讲到底即个时是安尼做对啊毋对？我想即个是决策者咧烦恼的。对咱来讲，咱嘛是有迄个。我即摆股票，敢若美国股票无真受着影响，最近落甲安尼，即摆佫倒转来到搁较悬啊！你看真侪遮经济学者讲真有泡沫化，毋通你爱较注意咧哦。到底我是即摆入场，还是迄个退场？咱咧想讲，我今年毕业找无头路，我是过来读研究所，还是来找看迄个头路找有啊无？即摆敢是我结婚的时，还是讲我再搁等一下？咱拢会判断咱家己人生的规划，咱会通安尼去做。总是讲到即阵上大的一个强调是，人的心会通计划伊的路。总是上帝肯也毋肯吼，独独耶和华定着伊的脚步。那安尼的时阵，我要做决定，我要做判断的时，我的时甲上帝的时是毋是有符合？啊，是我先爱考虑上帝的时，然后再来做我其他应该做的代志的迄个特殊。所以其实咱咧讲天时地利人和，咱真少做判断的时去考虑上帝的心意。我即摆咧做这个决定，到底上帝你的心意是甚物款？我是毋是用搁较侪心思伫即个代志观点？耶稣一直咧甲咱讲一项代志。耶稣伫马太三上部分第6章遐有讲是啦，咱拢会看路。我要食，我要生活过较好，我要买车，我要创啥物货，要穿啥物，遮拢是咱欠用的。上帝嘛知影，总是迄个优先次序，毋是先去追求迄个。然后才求上帝甲我祝福，却是你会先求上帝的国甲伊的心意的满足，这做头前，后来才会后壁，才会要煞互你，才要继续来赏赐互你。所以优先次序有时咱拢办毋着，咱拢先甲家己的需要、家己的追求。今仔日即个圣经哈该书就是要甲咱看历史的即个教示。哈该书时敢也袂到，你想来侍奉上帝，来将上帝摆伫我生命的第一位，迄个时敢也袂到。咱定来讲即个拢毋是。若要选择，
上帝应该摆伫较后壁。今日天气只有无出来拍高尔夫球，迄是我第一个选择啊。咱会去想着上帝的时甲伊的心意也无。所以咱今日所读的《哈该书》第1章第2节，上帝通过哈该，甲遐个百姓，上帝听到啊，遮个百姓咧讲啊，去耶和华的殿的时，也未到咧啦，时间也未到，还时机不成熟，所以就将迄个工甲放掉咧。总是咱读落去就知影，上帝反问，甲遮个百姓反问讲：啊，恁敢无看我的殿荒芜？恁敢无看我的殿还阁破破烂烂？啊，恁逐个家己的厝住伫天花板的厝，为着家己的享受汲汲营营的时，即间殿犹原荒废。那恁敢是家己徛起天花板的厝的时吗？到底咱对即个故事有甚款的学习？啊，因为哈该书。我过落去连续4届讲道，要用哈该书来做主题。啊，哈该一个真特别的人。你若去读，你真好显着啦吼。12小先知内底，伊真短，敢若2章尔。比厄巴底亚较短一撮啊，较长一撮啊，伊是敢2章尔。啊，即个哈该，伊的时代是伫遐个犹太人轰掠去巴比伦，然后波斯帝国放因倒转来，受掠倒转来耶路撒冷的其中的一个先知。真趣味，你读哈该书，无介绍讲伊是甚物人的囝，伊做甚物头路拢无，忽然间就是一个哈该书。啊，伊的资料真少。你甲读起来，伊的工作时间敢若3个月。即个哈该为开始讲，今仔日第一个通过上帝通过伊对百姓讲话，到伊最后第4个讲。敢若3个月，伊工作时间为头到尾，毋是像以赛亚遐久，伊敢若3个月久。伫迄主前520年3个月内底，伊讲4个上帝话。对象当然是遐个对巴比伦轰掠倒转去的遐倒转耶路撒冷要重建的百姓，有4届，所以我要用4届讲道。啊，今日是第1届。时代背景，我想咱小可解说一下。主前因为北国以前已经。互亚述帝国的无，敢若南国犹大还阁继续咧存活，总是国家真弱。这犹大啊，一直受到巴比伦的威胁，亲像咱即摆受到中国的威胁。所以巴比伦为主前600几年就开始一直去攻耶路撒冷，攻击犹大，攻到587年，终于互伊攻落来。啊，587年受攻来的时阵，耶路撒冷的城墙啦、圣殿拢。所罗门所起的圣殿拢受毁坏去，然后即个巴比伦照以前的帝国，即个社会内底有影响力的人，我若留你搭即个所在，恁会反抗，所以就掠遐有影响力、读过册啊，即个百姓掠去到巴比伦就近观察，做人质也好，互恁无能力通好来反抗。咱知影巴比伦是伫较北边回欧耶湾，耶路撒冷的遮，差不多。过800公里到1000公里的远，所以真正若反抗，因要派兵落来真难，所以干脆甲遐百姓掠去巴比伦就地来监视。所以为着安尼，有大部分耶路撒冷的百姓互掠去到伫巴比伦。都是巴比伦起来，这帝国兴起真紧，衰败嘛真紧，无偌久就波斯来取代。波斯伊对这受掠百姓的做法较无共，伊互因选择，恁若要转去，欢迎恁倒转去；恁若要留伫遮嘛会使。所以咱知影伊受掠587年到因535年，差不多50年、60年，才到波斯互因倒转来。咱若想看觅，你若移民去美国，到60年、50年，大概你第2代、第3代拢出来。所以，毋是所有人拢真爱倒转来耶路撒冷。真侪人继续留伫迄个所在，要倒转来，实在是少数。以色列人第一届为受掠的地倒转来，为587年灭亡了后，因皇帝嘛分做几啊批啦吼。到主前536年，咱今日读的圣经内底有一个叫所罗巴伯，伊有代表的血统，伊是政治领袖，宗教领袖是祭司约书亚，毋是咱
摩西约书亚共名无共人吼。这两个，一个宗教领袖，一个政治领袖，带第一批的人拢总差不多5万人。这是以斯拉第2章讲5万人为北边的巴比伦倒转去到中间。因中间了转去了是爱遮个人真有心。咱的国家袂无，就是咱无敬畏上帝，所以咱马上就爱来重建圣殿，来敬拜耶和华。所以马上伫遐去上帝这段啊伫遐来修建。所以要开始建立圣殿，已经有入圣殿的根基，然后就发生一寡代志。咱知影因离开巴勒斯坦遮，即个所在，撒玛利亚人就开始，亲像即马巴勒斯坦的人咧讲以色列人，恁已经离开2000年，才转来讲这是恁的土地，迄个冲突伫遐共款安尼。以色列历史一直咧重演，才倒转来爬是犹太人，所在互撒玛利亚人占去啊！这撒玛利亚人有一半犹太人的血统，因讲恁要起圣殿嘛，互阮来参与，我嘛要参与。总是因有种族歧视，有信仰的歧视，因感觉恁的血统无纯，无容允这撒玛利亚人来参与伫圣殿的空间。为着安尼，这撒玛利亚人去甲波斯告洋状，甲伊讲你较注意哦，这阵人要开始起圣殿，就是要起城墙，就要开始反抗。所以波斯的王就甲因禁止，恁袂使去。所以为536年，敢若入殿的地基了后，工程就停起来。停起来了，就停了煞15年内底，无人问啊啦，无人问讲咱是毋是要过来起上帝圣殿？直到今仔日，咱读学解书第1章。所以咱大概几个重要年代吼，头先咧讲巴比伦开始咧攻击即个耶路撒冷犹大帝国，为主前605年就开始，到587年才完全迄个南国犹大才灭亡，所以就受掠到伫迄个即个波斯，咱圣经改翻即做古列吼，古列王伊会通互遮以色列人倒转来，所以倒转来535年即个到亚达薛西到今仔日，咱的年代是主前520年开始，因阁起造圣殿。学界，伊咧讲叫因起圣殿，毋是讲咱来起圣殿，伊讲恁看恁即摆的情形，恁省察，恁倒转来了后，即15年，恁的生活到底甚物款？这百姓恁夜整子真多，总是修行无亲像恁所期待，恁食袂饱，穿袂收，趁钱，敢若迄个钱泉，迄裤底仔有一空，拢漏掉去。我想咱嘛是安尼啦，伫今年内底。经历过讲，经济遮尔好，大家爱趁足侪钱，我2礼拜内底就完全拢无去。即甲讲我迄个圣经讲，我着甲伊分互伊无去安尼。所以讲，你搁想看觅省察恁的所行，恁毋茫得着多，反倒得着少。你带到厝的，我分互伊，我分一个，伊就无去，这是甚物缘故？学界甲遮百姓讲，因为上帝殿荒废，恁逐人敢若紧急，敢若要紧家己的厝，敢若拢顾家己，无甲上帝看在眼里，无认为迄个是重要。这是我家己个人的观察啦，是感觉讲，即马世界第一强国甲第二强国，一直咧夸口家己国家的伟大，追求繁荣、富强。即不管是讲互美国搁一届伟大，还是讲中国讲我的国家偌厉害，人拢夸口伫即方面无咧敬畏即个上帝。学界讲恁搞错优先次序，所以因为恁安尼即个缘故，天无落水，抗旱就临到全世界。学界互即个百姓会处方着恁上山去找材料啦。搁一届，搁开始，因为我欢喜恁安尼做，也因为恁安尼做，我会得到荣光。这是耶和华讲。搁一届提醒犹太人，恁摩西10条诫底咧讲，恁毋是咧追求繁荣富裕，恁用上帝做上帝，这是恁的第一诫。我以外，恁毋通别个上帝，国家民族毋是你的上帝。
时间还袂到。兄弟姊妹，咱嘛会安尼讲，我侍奉上帝时还袂到，我较认真伫信仰的时还袂到。当我退休咧，当我新妇生了，当我去做这个代志，做这个代志了，我着要读圣经，我着较有时间通参加圣歌队，我着会通较热心服侍主。什么时阵才是你方便的事？什么时你会通把上帝咧等上帝的时间 in His time？ 兄弟姊妹，咱的性命拢伫上帝手中。毋茫我的时，甲上帝的时是相符合的。学解书真趣味，讲死了，讲有言了后，拢有上帝拢有甲伊回答。当这个百姓听见学解讲这个话，因敬畏上帝，然后上帝佮讲：我甲恁三甲伫咧。有真正面的回应，伫学解书第一个信息的中间，然后咱看见上帝祝福就伫因的中间。所以有一首歌叫做《In His Time》吼，你毋知捌听过？伫主内的时刻吼，这我是用即个中文的吼，我无找到迄个用台语的吼。咱来唱看卖好无？你会晓唱袂？我无拍英语吼，在主里的时刻。在神时刻，它使万物美好。你来，我们来唱，在主里的时刻，在神时刻，它使万物美好。求主每天提醒我，求主每天教导我，一切事物都有神的时刻，在主里的时刻。在神时刻，你使万物美好。主耶，我所献身的，主耶，我所唱诗歌，都能帮我亲爱主所喜悦。时间到啊，咱来用这个做咱今仔日的金句，就是耶稣提醒咱的马太6章33、34节。来，读大声求伊的国甲伊的义，就这的物拢要煞互恁。所以无得为着明仔日看路，因为迄个明仔日伊要家己看路，一日的艰苦，第一日到业。咱今日会通把今仔日、明仔载交伫上帝，也毋茫咱求上帝时，提醒伫咱求家己的方便，做伙来祈祷。天父，阮感谢你，互阮搁一摆通过受掠倒转来耶路撒冷这百姓，先知学解对因的提醒，互阮来反省阮家己生命的顺序，时拢变变。主啊，你若呼召阮要照你的时来行，因为你照你的时，万物要诚做美妙，诚做美好。愿阮掠你的时，做阮判断的优先。求你听阮的祈祷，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来求，阿门。即摆咱个因回应的诗歌，圣诗555首，天的万事有定期，请起立。
请坐。咱即摆来举行奉献，请戴任宽、倪正雅执事来书献。感谢，请起立。请坐。这是我来报告教会消息。欢迎大家做伙来敬拜吼，礼拜了会当留落来交易。第二点，后礼拜要召开临时的和会，要选出一部分的中职。候选人的名单是伫1楼的布告栏，会当请大家去家己看吼。今年教人的长老有白佑谦、胡宗养、陈正光、赖明恩，这时有石伯刚、李梅新、周明显、陈怡如、梁家宏，请兄弟用祈祷的心，伫后主日选出上帝所要采用的工人。第三，10月到12月施工表吼，请各团体当将恁的资料伫即礼拜2，就是9月12号交予办公室。第四，9月5号有召开小会，决定要搁再请总主任牧师吼做教育牧师，而且特别按算伫咧10月1号举办钟牧师就任的感恩礼拜。第5，后主日好会结束了后，有召开小会，要互受洗礼的兄弟来分享因的信仰，请小会员会当参加。第6，9月24号长青乐活站吼是刘子福老师的时间，伊特别有安排法国号4重奏的演奏会，所以欢迎其他无参加长青乐活站的兄弟嘛会当做伙来欣赏。时间是伫礼拜四的早起10点，聚会的地点是改伫咧2楼的礼拜堂吼。迄天嘛是早起的9点10分吼，嘛是刘兆宏博士要来分享台湾俗谚。欢迎兄弟会当做伙来参加。第7，10月初四是要来举行圣礼典，所以有想要受洗礼，或是要信仰个别的兄弟会当找钟牧师来报名，请来参加基要真理班。后礼拜是胡宗阳长老吼要介绍长老教会的传统甲精神，所以这课程呢是伫礼拜日的早起9点半到10点20分。好，另外团契消息吼，双年团契，今仔日礼拜后，这应该是拍毋着吼。今仔日礼拜后有举行例会伫地下室，有邀请赵牧师来勉励。另外要改选干部甲同工，请兄弟会当留来参加双年团契。另外妇女团契顶礼拜5有顺利选出新的会长甲同工，会长是陈秀玲，其他的同工的名单，请大家当家己看伫后壁。
咱即马补充吼，有欢迎新来的朋友吼，林兆峰医师吼，马偕医院心脏内科，大家欢迎。好，我即马报告到这，咱即马来行平安礼。好。我来我看到白牧师吼。 咱也欢迎白牧师邀请的爸爸妈妈要先来咱中间，嘛要欢迎林医师吼，迄是我的医生啦。林兆峰医师即摆是我会拜托伊甲我照顾吼，咱欢迎伊在。毋知影佫有今仔日，还。 欢迎林医师。毋知有我今仔日伫咱中间新的，我爱介绍的无，还是有亲人你带伊来会当介绍的？我有一个问题吼，就是如果我若叫袂出你的名，请你甲我讲你的名啦吼，因为我即摆一直咧背咧想，有时我还搁咧迄落吼，所以则拜托。 就是讲，我需要赶紧甲大家熟悉吼。如果若也无甲你真熟，真歹势，我尽量咧努力吼。多谢。好，谢谢你。 继续来吟上行389首，圣诗389首，阿罗上帝至悬至尊。
主耶稣基督救赎的恩典，特别上帝无条件、无限的疼痛，圣神的相通、安慰、医治、因带，甲咱正大家三个，对即时到永世代无尽。阿门。加济，力道意会。